Hello， 你们知道全台湾第一家回转寿司在哪吗？我们到了，就是这一间，日式氛围浓厚，人气超高，小朋友的最爱。这家日本料理店在1976年开业，老板当年从德国引进这小火车模型，并且组装好轨道，再将做好的新鲜寿司摆在平板车上，让顾客自行取用。如果1楼客满，店员会引导你们去2楼的位置坐。请等等，请等等，我拜托你多等一下下好吗？一定要坐在1楼吃。这样你才可以看到火车从你眼前跑过去啊！而且坐1楼也比较热闹，拥挤的空间位置，感觉就像在日本。木头的吧台、小灯笼、河豚，还有师傅亲自在你面前握寿司。如果火车上面没有你想吃的，那就翻翻看菜单。至于这家店的消费贵不贵呢？我跟你说，人均大约100块人民币，你就把它当做亲子餐厅来看，这样你瞬间就会觉得很便宜，而且小朋友会乖乖吃饭哦。你别走，你还没点赞。